看起来对啊，我知道自己一样咬。哇塞，好多菜耶！对，想看完。6、3、4。所以你过来看，来过来看。漂亮，他是，所以难怪你还喜欢养，我很漂亮，非常漂亮。这样好漂亮。而且他们家就是小径的。记得他以前看妈妈好大，这个是他们生出来一窝。对。他真的在吃那个树叶。你觉得他们喜欢跳吊的？而且，还能看就让你摸。哦，不好意思。因为让这样摸不好了，因为有味道。不是，怕被抓走，你懂意思吗？哦，好。你这每个都摸，下次来他怕了吗？他停在身上，就换他是。惊人！为什么他选爆炸？他们